各位听友，欢迎您收听由喜马拉雅荣誉出品的长篇修真玄幻小说《仙逆》，作者耳根，演播丸子、冯宝宝，后期制作云漫。565集《仙界之物》。在这一瞬间呢，炼魂部落所有族人心神相引之下齐声喝道：放肆！这两个字是所有炼魂部落之人共同发出，与天空黑雾内魂魄的呼啸融合，比之奔雷还要剧烈数分，轰隆隆之下落在修士联盟众人耳中，就好似一把把利剑穿心一般，立刻使得众人耳中嗡鸣，元神颤动。其中一些修为较低者更是直接嘴角流出鲜血，显然呢是被震伤了内腑，伤了元神。同样一声齐喝也使得众人清醒过来。那金衣男子面色大变，他身子下意识地退后数丈，脸上露出惊色。他尚且如此，其身边的众多修士更是不如，一个个倒吸冷气，眼中震惊的同时内心暗呼不妙。孙云山呢，则是内心的激动远远超过了震撼，他的心中正在呐喊：是他，真的是他。精衣男子退后中啊，尖声道：显卫出手。此言一出啊，那站在最后的黑衣男子双眼精芒爆闪，身子向前一踏，一步之下便跨越距离，直接来到了十里空白的高塔上空，右手掐诀向下一拍，这一拍啊，好似拥有了拔山之力，在半空中化作一尊金光闪闪的大印，迅猛地冲向宝塔。一声冷哼自宝塔内传荡，王林的身影从塔中走出，他看都不看天空一下，右手闪烁黑芒抬起向下一抓，口中平淡地说道：给我下来。一抓之下呀，幻化而出的金光大印顿时出现裂纹，在一串咔咔声中啊，顿时崩溃。那黑衣男子更是面色瞬间大变，眼中首次露出骇然，想要避开，但其身子却是立刻被一股好似可以吸收生机的力量给抓住了，狠狠地从天空直接拽下。轰的一声，黑衣男子的身子砸在了地上。黑衣男子落地，王林目光一闪，右手虚空一滑，一道道禁制立刻幻化而出，转眼间便把那黑衣男子身上各个隐藏经脉走向之处全部封印。王林随意的一抓，却是用上了寂灭指风，以他的修为啊，刚才一眼之下便看出那黑衣男子体内的古怪。此人体内元神中啊，根本就没有元气融合，而是被一块只有小指甲盖大小的碎玉所代替。如此一来，此人虽说达到了问鼎修为，但实际却没有问鼎的意境感悟。在王林眼中啊，此人只是一个莽汉。不用说，王林现在已经问鼎，即便是没有问鼎之时，想要收拾此人也丝毫不难。但在外人眼中啊，王林这一抓却是如同狂雷在心中炸响一般，使得那些修士联盟之人纷纷呆滞。那金衣男子身子一抖，面色苍白，若非其身后的道路已经被黑雾淹没，此时啊，他定然会第一时间迅速逃离。至于他身边的其余修士啊，也均都是呆呆地望着那被王林一抓之下砸在地上的中年男子，半晌说不出话了。唯有孙云山此刻内心的兴奋呢，已然达到了顶端，他深深地呼了口气，好似要把这段日子的压抑全部呼出一般。前辈，误会，这是误会，我们只是代表修士联盟想要请您参加。金衣男子身子颤抖，连忙说道：王兄，他们此行的目的便是为了将你生擒。孙云山一脸冷笑，
身子一晃便移出十多丈外，大声说道。王林早就看到了孙云山，此刻略一点头，那金衣男子面色更加苍白，他恶毒地盯着孙云山喝道，孙云山，你敢背叛老祖不成？孙云山身子一抖，正要说话时啊，王林右手随意的一挥，只见那金衣男子好似被清风拂面一般，整个人砰的一下蓦然间化作一大片血肉，其元神从血肉内飞出，露出一刹那的迷茫，但紧接着便被天空的黑雾一吞下，消失无影。血腥的气息啊，还没有完全消散，但四周的修士却是一个个眼中露出惊恐，他们无法想象这王林的修为居然到了这样一个不可想象的高度。一抓之下先位被擒，一挥之中金衣男子肉身崩溃。问鼎后期，他一定是问鼎后期。王林没有看向那些修士，而是望着孙云山笑道，孙兄多年不见。孙云山长叹一声啊，苦涩地说道，王兄救我。王林神色如常笑道，进来说话。说着他右手一抓地面上的黑衣男子走进宝塔。孙云山犹豫了一下，身子飞去紧跟其后，他内心的震撼实际上不但没有比其他修士少，反而更多。他记得在进入这妖灵之地前，王林的修为啊只不过是应变中期，但此刻短短的数十年，王林却是达到了问鼎。这让他在震惊的同时啊，对方的身影在他心中也不由得无限高大起来。半空中此刻只剩下那十几个修士，一个个既不敢走又不敢出手，彼此站在半空，内心忐忑不安，不息如年。在宝塔内，王林盘膝坐下，从储物袋内拿出一张古朴的圆桌，另外拿出一坛美酒为孙云山倒了一杯，笑道，孙兄坐。孙云山拘谨地站在一旁犹豫了一下，这才坐在对面。王兄，我你既然来了，若有需要王某相助之事，但说无妨。王林微微一笑，放下酒坛子看向孙云山。孙云山沉默稍顷之后，拿起酒杯一口喝干，随后抓过酒坛直接对嘴就喝，一直喝下大半坛后啊，他才放下，目光炯炯地看向王林，深深地呼出一口气，指着一旁被封印的黑衣男子沉声道，王兄，此人没有名字，他的身份是贤伟，我与他都来自一个组织，这个组织自称是修士联盟。王林神色如常缓缓说道，贤卫。孙云山再次喝了一大口酒，双目略红说道，修士联盟内有一人自称仙界老祖，此人修为高深莫测，贤卫之名便是他自定，另外如此人般的贤卫老祖手下共有十个，他们之间的实力相差不多，当年你在天妖郡古妖城与妖将莫厉海的一战引起了老祖的注意，他不知出于何种原因下命派人想要把你生擒，你在天妖城时想必也遇到了那些准备擒你之人，随后你便在天妖郡内失踪了，此事便告一段落，但数月前有人不知如何发现你在这里，禀告给了老祖，于是便派出我们来再次将你生擒。王林目光一凝，他想起来了，当年在天妖城时的确有一些人在他听琴音之时出现，最后那首脑更是在他被抓住的瞬间不惜自爆，那种疯狂王林记在了心中。当时他本以为啊是其他妖将派出的，但今日听孙云山一说呀，才知道原来另有其人。孙云山握紧了拳头继续道，王兄你有所不知，当年舍妹不知以什么方式居然也来到了这妖灵之地，
他被那老祖蛊惑，成为了修士联盟的一员，更是在遇到我后骗我进入这个组织。我发现不妙之时，那老祖出现，只是一个神通便把我身边的四个师叔全部制住。从此之后，他们四人被抹去了神智，成为了傀儡，就连我也是被种下仙种，身不由己。王林双目爆出一道金芒，在孙云山的身上看了一眼，这一眼孙云山顿时元神一震，几乎就要崩溃一般。他甚至有种感觉，自己的里里外外，甚至内心的一切隐秘，此刻全部都赤裸裸地暴露在了王林眼中。这种感觉只是一瞬便消失，但孙云山却是大汗淋漓，看向王林的目光啊，透出了敬意。王林收回目光，抬起右手向着孙云山额头隔空一指，顿时啊，一道道青纹自孙云山眉心透出。这青纹脉络很多，顺着孙云山眉心蔓延，密布全身。王林轻咦一声，脸上露出凝重，仔细看了那青纹一眼，闭上双目沉吟起来。孙云山此刻呀，内心颇为紧张，若是这仙种无法解除，那么他此生将永远受制于老祖，不得自由。许久，王林睁开双目，缓缓说道：那老祖称这个禁制为仙种。孙云山连忙点头说道：没错，联盟老祖曾说，这仙种是他在仙界没崩溃前带来，乃是仙家之物，除了他之外无人可以破除。王林眼中露出一丝奇异之芒，内心暗道：那黑衣男子称之仙位，这奇异的禁制称为仙种，这老祖还自称从仙界而来，莫非是那仙帝亲临不成？虽说这个可能性实在太小，但那奇异的禁制倒的的确确不是凡物，其内透出一股磅礴的仙气，应该是仙界之物，没错。王林略一沉吟，右手虚空一抓，那仙位被他隔空抓起。王林眼中透出一丝冷漠，右手直接按在了此人天灵，搜魂术被王林施展开来。若是这黑衣男子是真正的问鼎修士，王林自然不敢大意同阶搜魂，但这仙位啊，体内没有元气，其问鼎修为实际上说穿了，全部都是其元神中那碎玉赐予。他真实的修为啊，只不过是一个应变中期的修士罢了。搜魂中啊，王林面色渐渐阴沉，这仙位的记忆啊，极为短暂，只有其成为仙位之后，至于之前的记忆，一片空白。王林松开右手，一拍之下，此人的元神立刻被震出。王林眼露冷漠之色，张口吐出一道元神之火，当着孙云山之面开始了炼化。孙云山望着这一幕，内心震撼的同时，更多的却是无限的敬畏与恐惧。王林炼化中，目光在孙云山脸上一扫便收回，他之所以这么做呀，自有其目的。这联盟老祖的来历诡异，王林断然不可能只从只言片语便全部相信了孙云山所说，必要的一些震慑与防备还是要有的。仙位的元神很快被炼化，其元神内那指甲盖大小的碎玉闪烁亮晶晶之色，漂浮在了王林身前。他盯着碎玉，眼中露出沉思。这碎玉啊，虽说没有任何仙力散出，但王林神识一扫却是立即发现其内蕴含了一股庞大到无法想象的仙力。这仙力不可吸收，因为其内似乎蕴含了一道意念，修士的元神与这碎玉融合，便可出现一个相当于问鼎初期的修士，只不过想来这种融合的成功率极低，否则的话那老祖也不会只有十个仙位。还有这融合恐怕也并非表面与碎玉相融那么简单，其关键之处应该是其内蕴含的那一道意念，与意念相融
才可以达到真正的契合。王林眼中沉吟之色一闪而过。各位听友，您刚才收听到的是喜马拉雅荣誉出品的长篇玄幻修真小说《仙逆》，作者耳根，演播丸子、冯宝宝，后期制作云曼。更多精彩有声书尽在喜马拉雅。